今天我们讲中国成语风马牛不相及的故事由来，赶快学习起来吧。是以相距很远，毫无干系，就如同马与牛即便走失，也不会到对方的境内。比喻事物彼此毫不相干。出处春秋，左丘明左传西公四年，君处北海，寡人处南海，为是风马牛不相及也。启示齐桓公出兵伐楚，楚国使者问管仲，齐国在北方，楚国在南方，二者风马牛不相及，为什么齐军要来到楚国？管仲说，楚国不像周天子那功，另外周昭王南巡死在南方，当然这只是战争的借口，其目的还是为了显示齐国的霸主地位。楚国另一位使者屈完指出，如果齐国以德服人，谁敢不服？如果以武力威胁，楚国只好拼命。可见这里充满了外交辞令，惊心动魄。鲁西公四年的春天，齐桓公凭借各诸侯国的军队进攻蔡国，蔡国溃败后，接着又进攻楚国。楚成王派屈完为使者，对齐军说，你们居住在大老远的北方，我们楚国在遥远的南方，相距很远，即使是我们两国走失的牛马狂奔而去，也跑不到对方的境内。没想到你们竟然进入我们楚国的领地，这是为什么？楚大夫屈完质问齐军后，齐国著名的政治家、军事家管仲也隶属楚国，不像周天子、纳贡等罪状。屈完说，没进贡包毛，这是我们的不是，以后一定进贡。屈完走后，齐国和诸侯联军又拔营前进，一直到达赵陵。楚成王又派屈完去探问，齐桓公为了显示自己的军威，请屈完一起坐上车去看中原来的各路兵马。屈完一看，果然军容整齐，兵强马壮。齐桓公趾高气扬地对屈完说，你瞧瞧，这样强大的兵马，谁能抵挡得了？不料屈完不卑不亢地答，要是凭武力的话，我们楚国以方城楚长城做城墙，用汉水做壕沟，你们就是再来更多的军队，也未必打得进来。听屈完说得挺强硬，齐桓公估计也未必能轻易打败楚国。而且楚国既然已经认了错，答应进贡包毛，也算有了面子。就这样，中原八国诸侯和楚国一起在赵陵订立了盟约，各自回国去了。风马牛不相及这个成语，你学会了吗？